们现在来到这里呢，就是东冲啊。这地方是东冲的比较中心的地方，这是一个新的城镇。这个地方就是东冲的市中心啊，现在有很多楼盘，啊，环境还是可以的啊。你说前面这个就是那个Outlet嘛，这是买东西那个大商场啊，还是可以的啊。走吧，走吧。现在咱们往前走，这个地方巴士站换车了，知道吗？刚才有几个，后面几个穿着制服了，就是专门抓你那个扔垃圾的。我告诉你，你一扔他就抓你了。在后面嘛，穿着黑色制服的嘛，啊，一抓都1500啊，现在，是啊，这地方就巴士站了嘛。45分钟的车呢，就到了这个梅窝码头。这个地方是一个巴士总站。咁啊度假嘛，以前都興㗎。係啊，嚟呢度度假。以前冇咁多活動啊嘛。这个地方就是那个大排档咯，来这地方就是吃那个炒蜆啊，国语怎么说？炒蜆就是国语就是咱们说的炒蛤蜊，是吧？是啊。炒牡蛎啊？不是牡蛎啊，蛤蜊啊。是啊。之后假期来了，这是租单车啊。啊。带小孩来这里租单车、踩单车，啊，吃一下海鲜。但这个海鲜主要是大排档的海鲜呢。之后你看卖的都是一些沙滩的用品呢，海滩嘛，就是过去呢，就是说。大家在城市里面生活，那大澳是以渔村特色嘛，这边的不是渔村特色，这是一个海滩。这边就是度假的地方。度假的，就是过去。度假村嘛。过去来这里，城市放假了，来这里度假，坐船过来，
感受一下，就这样子。那边一排的，前面那一排的就是那个大排档嘛。过去就是这里吃那个炒蜆呢，就是炒蛤蜊啊。但是这段蛤蜊了，不是牡蛎了。牡蛎是生蚝，好吧？蛤蜊了，就是小小的那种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有炒蜆嘛。以前在这里就是沙滩里面水退了就挖那个蛤蜊啊。现在这个蛤蜊肯定也不是这里挖的了。那个时候小的时候吃的觉得好好吃，很甜呢，很鲜甜的感觉，很野味。现在没有这种感觉，因为吃的太多东西，什么东西都觉得差不多了。这就是这么一个海滩呢，这个就是叫做银矿湾了，晓得吧？银矿湾。就是以前没有什么节目，那个时候呢，也不是说出门旅游，那个时候还是不是那么普及的，那个年代啊，是说30年前。那么现在很普遍了，都出门旅游了，谁来这？来也来嘛，就放假来一下了，就这个意思嘛。就是到郊外走走，那种感觉就是这样子。玩了没有什么可以玩的东西，玩什么的？又没有什么景，风景也很一般。路上坐车来还可以啊，车上看那个都是绿油油的那个树，是吧？前面那个红色的那一座，红丝屋顶的那一座都是酒店的。银矿湾酒店，那这个酒店不是给游客了？谁会游客跑到这么远来住啊？都是给那个本地的人，就是来度假嘛，情侣啊，这样等等的来度假嘛，不然找什么地方去呢？没时间去，是吧？你看这个石头嘛，多好啊！你看这石头啊，海枯石烂嘛，是不是啊？这就是海边的海堤路啊，旁边都是住的那些村民啊，知道吧？都是一些村民啊。这就是这些村屋咯，是吧？旁边这些村屋，那当然好的，住在这里，整天看着大海也不错啊，是吧？听到海浪的声音，那晚上能听得到的，那海浪的声音很响的，那打台风就没辙了，是吧？因为它这两边三围的，没那么大风。唔係啊，啲人 OK 啊，他这些人家家里来的了，有些是给人家租了，是吧？租给别人了，所以住的都是一些洋人呐，他们喜欢住这种地方。洋人他市区太闹，而且市区的房租很贵，他们觉得划不来，他们喜欢住这种地方。香港啊，有好多岛上现在都是。很多洋人喜欢去住这里的花栽的挺好的，你看，不错嘛。这个房子蛮扎实的，住在这里看着大海还是很不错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到了假期也不是你想象那么美满的，到
到了假期的时候人很多，这就是这个沙滩明矿湾啊。呢啲啊好多地方咧就係梅窩市政大廈啦，呢啲都係後來咧配套出嚟嘅，啊，因為呢個地方啦，以前就冇咁多人住啊，而家有啲村啊，你睇下住嘅人口多咧，就根據啲人口嚟到配套咯，又有圖書館，又有街市咁咯，啊，前面仲有個廟添，要唔要去啊？啊，門口望下啦。礦灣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啦，天氣真係好啊，好太陽，又涼爽，係嘛？唉，真係好啊，冇太陽真係好啊，大佬曬死人，係嘛？影下後邊先，得唔得？好大風啊！風啊，還好啦，好清涼啊，今日天氣，好清涼。今日有啲霧啦，後邊座山就睇上嚟鮮啲啦，仙氣重啲啦，係